再一次，再一次。对呀，不恐怖啊，呼呼。那些火车在开呀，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经过宝山，经过田野，不知经过几徘徊。快到家里，快到家里，妈妈在等你。哪是啊？看起来很惋惜，好不好？火车快飞，火车快飞，经过。不要再逼他了，不要再逼他了。第二次。创世纪真的是。好好笑，还在偷看书。是啦。你要呢？你自己按，你自己按好不好？你自己按。哦，不行。你自己按好不好？是火车啊。Good morning, engineers。哦，这本书太难了，念不出来。他哪是小火车？哦。